大家好，我是奎哥。冬季干燥易上火，聪明的女人都爱喝这道冰糖银耳血梨根，清热润肺又养颜，比燕窝都好喝。你知道冰糖血梨银耳汤怎样才能熬出胶吗？不要着急，点个赞，继续往下看。今天主要的食材就是银耳、血梨和红枣。首先准备一个空碗，放入80年的枸杞、98年的红枣、2000年的葡萄干，然后加入清水浸泡半个小时。为了不耽误大家的时间，我提前把银耳都泡制好了，剪去根部，用手撕成小块，清洗干净后倒入篮中控干水分，然后放入砂罐中，再放入适量的开水，然后放在煤气灶上面大火烧开。大火烧开以后，转小火炖至半小时左右，再取5毛钱的冰糖放在一边待用，再取一个血梨，用刮皮刀削去它的外皮，不想削皮也可以，但是削皮后的梨吃到口感会更好。削完皮以后，切成1厘米厚的片，再用刀切掉梨中间的籽，最后再切成1厘米见方的丁。切好以后装入碗中备用。最后再像我这样用刀切去红枣里面的核。老铁们都看到这里了，又要麻烦你了，请帮忙把视频下方的大拇指帮忙点亮一下呗，谢谢大家了。熬制半小时时间到了，现在银耳里面的胶质都已经熬出来了，变得粘稠了。再把切好的血梨倒入砂锅中，再小火熬制15分钟左右，然后再放入枸杞、红枣或葡萄干。切记枸杞与红枣一定不要放得太早。冬季家里有老人或小孩咳嗽上火，就要多喝这道银耳莲子根。最后再放入老冰糖，搅拌均匀，小火再熬制5分钟左右，就熬制好了，盛入碗中。这道清肺止渴、美容养颜的冰糖银耳血梨根就制作完成了。请告诉我，这样的美味谁能不爱呢？如果你喜欢这道银耳血梨根，再配上这样详细的讲解，你愿意为我点个赞吗？